现在我们来讲骆驼祥子对城市文明病和人性关系的探讨，也第二个问题，城市文明病还有一个是人性关系，它这两方面的探讨。那么骆驼祥子大家可能都看过了，这个老舍的代表作啊，有很多的研究，很多的评论，是吧？这个都探讨过这个小说它的主要的价值。譬如说认为呢，这个小说呢对于中国市民生活的反应，是吧？很多评论认为这个骆驼祥子主要是对中国市民生活的反应，是对那种不合理的社会，对底层人民压迫的一种揭示等等，就认为这小说是有一种批判性的，是吧？这些呢都符合作品的实际啊，符合实际，确实有批判有揭露。但是这里啊，我想换一个角度来研究啊，来讨论，就是说我们不是从阶级压迫啊，而是从城市文明病和人性关系这个更深的层次来看这小说它的贡献啊，或者说来看骆驼祥子创作的四点，一开始我们讲的这个四点的观测点啊，还有它的艺术深度的问题。前面我们说到了老舍的市民世界啊，经常出现了有老派、新派，还有个什么正派，也就是理想的啊，这三类市民的形象。除此之外啊，还有一个属于底层平民的，就是城市平民的这个形象系列，在老舍的市民世界里面也占有很重要的位置。因为骆驼祥子里面就写到了很多底层的市民的形象，是吧？比如说祥子是一个了，要拉车的，是吧？还有老马、小崔、那个巡警、那个拳师沙子龙，是吧？剃头匠，还有个妓女小胡子、艺人方宝庆等等，是吧？这个他这个其他都写到一个有这个形象啊，这个形象系列集中体现了老舍与下层人民的精神联系。就刚才写的这些形象，不光是骆驼祥子，其他作品里面出现的这个形象系列，是吧？表现了老舍与下层人民的那种深刻的精神联系。那如果说在对老派市民以新派市民的描写中，是吧？那种喜剧性的色彩呢，往往是一个主要的。就在老派市民和新派市民的描写，刚才说到了，就往往表现为喜剧性的那种这个格调啊。但在刻画城市平民的时候呢，就带有悲剧性，是吧？这跟刚才我们讲的是不太一样啊。做一些比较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课题。那么骆驼祥子他就是围绕着城市平民他的悲惨命运而展开这种描写的。这个骆驼祥子就代表了老舍创作的一个高峰了，是吧？我们怎么来读这样一部悲剧性的小说，是吧？当然可能有不同的阅读角度和理解的层面。通常啊，认为这部小说成功就在于真实地揭示了、反映了旧中国底层市民的那种苦难的生活。就写一个破产了的农村来的，是吧？农民怎么市民化，又怎么被抛入这个无产者那个行列那个过程，以及呢，在这过程中所经历的那种精神的毁灭的那个悲剧啊。这个通常都是这样来评价骆驼祥子，这是一个反映论的阅读方式。就作品描写的生活情况和主要的人物他的典型性而言，这个作品呢确实有利于大家来认识二三十年代中国城市社会的黑暗图景。但是呢，我们呢也可以换一个读法，就刚才说的，或者其他的理解的层面。就一个作品，好的作品可以有不同的理解层面，就打开我们的思路，更细致来探究一下，可能我们就会发现，这个小说啊，
还有更深的意蕴，是吧？就比刚才说的那种揭露性批判性的那个主题呢有更深的意蕴。那个就是什么意思呢？可能里边写到了对城市文明病和人性关系的问题，也可以这样说，这部作品呢所写的主要是一个来自农村的，主要是写一个来自农村的淳朴的农民，他与城市文明之间的对立。这个祥子是吧，来自农村的一个淳朴的农民，以来到城市以后与城市文明的对立所产生的那种道德堕落和心灵腐蚀的故事，所产生的那种道德堕落和心灵腐蚀的故事。下面我们就来梳理分析一下骆驼祥子的故事的情节。那个祥子呢是一个非常健康朴实这样一个农村的青年。小说开头啊有一段话，这个写他的一个体魄外貌描写，它是非常美的一种赞美，简直是一种身体美学，是吧？多么健康，多么朴实啊，这样一个小伙子。然后我们最后读了小说结尾的时候啊，也有一段对祥子的描写，这里因为时间关系呢就不展开来读了，就是完全换了一个人。对比一下我们就会产生一个震惊，人生的变化莫测，是吧？人的异化的问题，异化这个概念，这个马克思主义的早期所提出的一个概念，异化，是吧？人发明了一些东西，比如说发明了文明，发明了机器，这个人呢，被他所这个肢解了，所歪曲了，所走向畸形了，走向反面的异化。本来呢祥子对生活他是没有什么奢望的，他要求的就是基本的生存权利，是吧？是人类的一个基本权利。这个祥子的目标啊，生活目标甚至可以说是很微小的，他从城市从农村来到城市，是吧？谋生，就像现在很多打工仔一样啊，带着乡间小伙子的竹杖与诚实。他刚来的时候身体很好，茁壮，很朴实诚实，凡是卖力气的能吃饭的事几乎全都做过了，到了城里什么都做过了。这个祥子把买一辆自己的车当作自己的生活的目标，是吧？他幻想有了车呢就好像在乡下有了地一样，是吧？能够凭自己的劳动勤劳来换取一个安稳的生活。所以他经过三年艰辛呢，终于就买下了一辆车，是吧？这个但是不到半年就被匪兵匪徒那个兵荒马乱的时代给抢去了。这个抢去以后呢，祥子呢虎口逃生，他自己 也碰到危险啊。那个回来的路上在北京海淀啊捡到了三匹骆驼，卖了30块钱，骆驼祥子外号就这样来了，就准备买第二部车，积攒着钱准备买第二部车。但不久呢又被一个侦探给抢走了，硬是这个流氓硬是把他给钱给抢，所以两次准备买车都没成功。这期间呢又发生了一件事，彻底的改变了祥子的命运。那就是什么呢？他这个租那个车厂的老板刘四爷有个闺女叫虎妞，这虎妞啊岁数比较大了，用现在的话来说剩女啊。她喜欢祥子，但祥子就讨厌她，她老了岁数大了30多岁，又老又丑，但是这防不住就被她性诱惑啊，这个落了这个女人的陷阱了，最后不得不跟她结婚，用这个虎妞的私房钱就买了第三部车。这大致的情节就是这样吧。不久呢这虎妞呢就因为难产了就死去了，那祥子呢又把买到的车第三部车嘛又卖掉来料理后事。小说就是这样残酷的展示一个老实的祥子，老实人祥子他的悲惨的命运。所以老舍呢以极大的同情来写这个祥子的不幸的遭遇。他其中有一句话说，
这样说，一个拉车的吞的是粗粮，但不是吃的是粗粮，吞的是粗粮，冒出来的是血，冒出来的是血，他要卖最大的力气得到最低的报酬，要立在人间的最低处，等着一切人一切法一切苦困苦的击打。这真是最底层的农民市民，对吧？看到祥子有点像现在有时候有些打工仔啊，也是命运也是很悲惨啊。怎么解释祥子的悲剧的成因呢？作者呢是要表现祥子作为一个独立的劳动者，他的善良的愿望的毁灭。想做一个劳动者，相对独立啊，这干活糊口，但这种愿望呢毁灭了，这是有社会原因的。那个小说里面写到那个逃匪抢他的那个车的侦探，是吧，都是那个时代的产物，是吧，带有那个二三十年代那个动荡的社会背景。这个社会啊，使祥子呢他的悲剧啊就带有一个社会批判的内涵。所以以前我们理解这个作品呢，就批判旧社会也有它的道理啊。但作家呢同时揭示和批判了祥子自身固有的缺陷，你光是赖这个社会也不行，你祥子本身有缺陷，是吧，比如说他不合群，是吧，别扭，很固执，很自私，是吧，死命的赚钱，不得哥们儿，就是他这个好像没有什么跟他要好的人。在没有公道的世界里，穷人仗着狠心维持个人的自由，哪怕很小很点很小的一点自由，这决定了他的孤独，他的脆弱，最后呢完全向命运屈服，一步一步的走向一个堕落的深渊。这个小说最后写那个祥子啊，完全变了个人。这个现在我们看到的版本呢，是经过修改的，以前发表的时候那个版本更可怕啊。这个祥子变得懒惰、贪婪、麻木、缺德，是吧，这个打架使坏、逛窑子，是吧，他为了个人的努力也知道怎么毁灭个人，是吧，为个人的努力呢最后毁灭了个人，他成了这个个人主义的末路鬼。那正是呢对祥子这种小生产者个人奋斗的思想性格悲剧的一种刻画，是吧，就刚才这是对这个小生产者他本身的那种毛病一种揭示。就老舍在写这个下层城市平民身上所发现的那种不敢正视现实、自欺欺人，是吧，以及人与人之间的冷漠、个人奋斗道路，是吧，等等，这个老舍都认为这是老中国儿女的弱点，是吧，他把这个市民的弱点也看成是这样，是落后的经济文化的产物。所以呢骆驼祥子其实是对城市平民性格的弱点是有批判的，这个纳入了老舍的国民性批判的这个总主题里边，他的所有的作品几乎都带有国民性批判这种意图。那么骆驼祥子也有，但大家要特别注意啊，刚才我说的这是一般的认识、一般的理解这个作品的意义，大家还要讨论围绕祥子的悲剧命运所展开的是地狱一般的非人的反境。祥子为什么堕落呢？是那个腐败的环境锁住了他，让他不得不堕落，是吧，所以他一次一次搏斗，向命运搏斗，但一切都是徒劳的，最终就只好向命运投降，是吧，他的一切的幻想努力都变成泡影了，是吧，这个是那个恶劣的社会环境毁灭了一个人全部的人性。所以大家都这个骆驼祥子可以看到，原来这么朴实这么健康的一个小伙子，乡下来的到了城市，最后一切都完了，变成一个非人。所以老舍在这里呢是自觉的表现和思考
城市文明病如何和人性冲突。城市它有病啊，文明它有负面的东西，是吧？怎么跟人性冲突？我们要注意到啊，老舍这样说过，这样说过，他写《骆驼祥子》很重要的一点是什么呢？由车夫的内心状态去观察地狱是什么样的。他为什么写这个《骆驼祥子》呢？其中有一个意图啊，除了前面说的那些我们分析的，还有一个老舍的意图，就是由车夫的内心状态去观察地狱是什么样的。他写的是地狱啊，是吧？这个地狱是什么呢？就是城市化过程产生的那种道德沦丧的那种社会，在城市化过程中产生的一种道德沦丧，也就是金钱所腐蚀的那种畸形的人伦关系。地狱是什么？金钱就是一切，金钱腐蚀了人伦关系，畸形的。像里边腐妞啊，他那个变态的那种情欲啊，还有二强子也是个车夫了，他逼他的闺女卖淫那种病态的行为，还有小胡子自杀的悲剧等等，对祥子来说呢，都是地狱，都是他的心欲，对他来说呢是精神上的一个摧毁，是吧？小说写的祥子啊，他的一个一个的不幸的遭遇都蕴含着一个呢，不断的向自我和人类的内心探究的那个里程结构。就是说小说写的是祥子的命运，实际上呢是里边有一个这个内心探究的这个过程，这样一个结构。这个小说有这样一个结构。祥子刚从农村来到城市的时候呢，是幻想有一个稳固的生活，当一个劳动者。他的人生的旅途每经过一站，他都堕落一层，越来越接近最黑暗的底层。所以无论祥子刚来的时候啊，无论是啊，里面写到很多了，他刚来的时候就看到那个人和车厂，他一租那个车嘛，那人和车厂是非常黑暗的，是吧？非常污秽的。还是他结婚以后搬进去的那个大杂院里面，大家有印象吧，是吧？他这个结婚的时候搬到一个大杂院里面布置那个新房，那个大杂院里面的那种肮脏，那种这个非人的环境。还有呢，这个小说啊，现在这个版本里面没有写，以前有那个妓女白房子，其实写的就是老北京西直门一带的那个妓院啊，是无底的深渊。这个写这些环境呢，都是通过祥子的内心的感觉来写，是吧？来去体验正常的人性怎么被扭曲的。他写到了在环境的驱使下，祥子是怎么一层一层的，他的灵魂给涂上那种肮脏的油漆啊。本来是一个洁身自好的，是吧？这祥子刚到城市里面啊，这好小伙子，是吧？是有点洁身自好的，是吧？到最后呢，就是好像很肮脏污浊的，仿佛永远也洗不掉，这是一种感觉，他身上好像很脏了啊，洗不掉了，以至于最后祥子呢，正好是破罐子破摔，就沉沦了，是吧？这个整个过程就写这样一个祥子的体验观察，这个城市化过程中的这种道德的堕落啊。祥子被物欲横流的城市所吞噬了，他自己也变成这个楚恶的城市风景的一部分，是吧？所以小说直接是解剖了这构成这环境的各种各样的人，他们的精神状态，他们的心理状态，这其实就揭示了一个文明，城市文明失范，就失去了它的一个轨迹，怎么引发人心所传来的那种污浊和塑性，是吧？在城市化的过程中所引发出来的
有些肮脏的东西，人性的一些这个丑陋的东西啊。所以我们这样呢，就对骆驼祥子就有了一个新的解释，不要光是看作它就是一个社会批判，是吧？揭示阶级压迫，不完全是这样。我们理解老舍写骆驼祥子可能是有现实的触动，是吧？有前面说的文化批判的意识，是吧？老舍写这个小说之前呢，对车夫的生活状况是做过调查的，他显然是想表现下层人的这些生活的。但是不可忽略的是，构成老舍创造动力的并最终成为他这个作品最深的那层含义的，是老舍对城市里边这个城市里面这个欲，叫欲望的欲，那种这个嫌恶啊、厌恶，这个欲包括情欲、财欲、财产、金钱的、啊、贪欲啊，对城市里面这个欲的那种嫌恶，对城市人伦关系里面那个丑的反感，一个欲一个丑，这个呢都是出于一种道德的审视啊，就特这个老舍的这种道德上去审视的，人们从骆驼祥子那种阴暗的卧坐的那个环境图景里面能感触到老舍对病态的城市文明给人性带来的伤害那种忧虑。老舍写的时候可能会带有这种很深的这种忧虑，所以在上个世纪三十年代啊，像骆驼祥子这样在批判现实的同时又试图探讨现代文明病这个病言，这样的作品呢可以说是独标一帜，就很少见，是吧？所以老舍在这方面呢是这个有他的成功的地方。